大家好，我是饮料店设备专家哈。制冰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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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一整排的制冰机哈，通通要促销给你们哦。当你刷到这个视频，赶快分享给你的朋友哈。开一间饮料店最贵的东西莫过于这台制冰机哦，动辄一台10几万，现在在这边你7、8万就买得到哦，4、5万、3、4万、2、3万的东西都有哦。关注我，谢谢。